宠妃出光芒，切望从之谢罗场，大叛就却一荒凉。钟声响，问红尘浊酒一壶断肠，涅槃重生落纸上，我已血肉破苍狼。天浩荡，我生来平庸，又何妨？冷眼刀法几时狂？悬崖深处风雷荡。非思量，生于似梦一场，剑出鞘问仙纲，人世间多无常，造化乾坤，此地奇门真相。蓝似海吞八方，须臾间尽沧桑。我逆光去飞翔，续写三界黄土新的篇章。若是能吞噬元婴期修士的元婴，那么结婴成功几率将大大提升。这天劫是来摧毁几番的，既然能起恶念，那就怨不得我了。成也寂静，败也寂静。主子，天命无常，你……我从不信天命。邱思平说过，这曾是一古修的洞府，估计中很有可能有关于突破极境的书籍。找到了。极境若要突破修为，唯有一法，便是放弃极境带来的一切修为——散功。散功之后，极境也会消散。只有这样，才可以脱离极境，重新修炼，突破修为。是要把古神之力凝聚的这副肉身都舍掉吗？未必。神道术，原来这就是神道术，创造分身与本体同时修炼，又在结婴之时与本体合为一体。可以用神道术练出一个分身来结婴。这不都差不多吗？主子，分身也得从头修炼，要修到元婴，与本体合并才能尝试突破元婴期。之前无法修炼分身，是因法宝单有资源有限。这趟古神之地收获颇丰，也算是天时地利人和。太冒险了，分身的寿元只有半甲子，要是没在30年内修成元婴，一切都是无用功啊！再说，无需在意，我大仇未报，必须结婴。
楚国，北临火焚国，东临宣武国，与修魔海也有接壤，紧靠碎石山脉，面积极大，修士众多。虽是3级修真国，但因其境内有云天宗这等炼丹大宗，已然站在了3级顶峰，随时可以突破，晋升成为4级修真国。这还得有1000里呢吧？这走到什么时候啊？拜师就拜师，为什么非得走过去啊？小点声啊，小祖宗！你看大家不都走着呢吗？这是为了表示对宗门的尊敬。哥哥，为什么非要让我来这云天宗啊？人家不想炼丹，我想像你一样加入剑气宗。休要胡闹！你要知道，云天宗可是楚国门派之首。云天宗曾出过一颗5品丹药，那4级修真国为了换取这颗丹药，为云天宗山门专门布置了一套法阵，连寻常的4级修真国都很难攻破。你说这个面子大不大？这么说，本小姐倒是感兴趣了一点。哼，那好吧，等本小姐入了云天宗，多多炼丹，祝你早日结英。你呀，你以为云天宗说进就能进吗？云天宗每30年一次的收徒礼，不仅楚国各大修真家族都会送嫡系子孙来，周边的散修们也是蜂拥而至，数千人参加，最多不过收取10人。哎呀，别担心了，本小姐这么可爱，一定会被选中的。你不知道，云天宗收徒要求颇为奇特，不似其他门派讲究天资灵根，而是讲究缘法。哎，哥哥，你快看那人，他穿的衣服好怪啊！喂，你也是来拜师的吗？你怎么穿的跟个小叫花子一样啊？哎，你是哑巴吗？我问你话呢。废话，往云天宗去的，还能是干嘛？你自小仗着好看，备受宠爱，倒是难得吃瘪。走吧。好久没有体验到凡人的疲惫感觉了。主子，您何苦非要自己参加这什么拜师考核啊？我从修魔海传送到楚国，就是奔这事来的。若能成为宗门弟子，有云天宗丹药相助，结英定能事半功倍。天意难料，没想到有朝一日，我还会拜入宗门之下。不得了，这来拜师的人，修为最低的都有凝气2、3层，修为最高的竟然是结丹期。我云天宗门下，备降10等。若是不愿，现在离开。既无人退场，那话不多说，云天宗收徒考核立刻开启。开始了，开始了！所有人，无论用何方式，只要能感受到这柱子内到底有何种物质，那么就算此关合格。时间是6个时辰。看我的！
你们可以用一切能想到的办法探查，不用担心，法宝在考核后会尽数归还。我来，没事，我的，回来，这不行，让他喝水。柱子，你咋还不动？这分明是某种阻止考核者探查的禁制。哼，这不是巧了吗？你可是古神禁制领悟者，本尊神识和修为不在你身上，但所有的法术和古神技艺可是留了下来。柱子也真是厉害，分身没有修为和极尽神识，也依然霸气侧漏，王气加身。是一粒丹药，是一枚玉简，还有11件刻着丹炉的令牌，怎么是不同的东西？不对，云天宗不可能要找的是破解这禁制的高手。有人找到了，快看那边！他怎么做到的？这东西竟然可以拿走！你过关了。原来真正的规则和考核者无关，而是等着里面的东西选择弟子。既有3样东西，对应的应是不同的结果。哦，什么结果？试试不就知道了。我过关了。可惜这丹药是火属性，不然我可以做你的师傅。恭喜你直接成为我云天宗内门弟子。这丹药你拿好，这是你玉简是通过此关交给你师傅的。获得丹药可以直接成为内门弟子。那么令牌呢？距离考核结束还有1个时辰。我可以告诉你们，这黑雾柱内有4样物质：玉简、丹药、令牌以及丹炉。还有丹炉。获得玉简者，此关合格；获得丹药，直接成为内门弟子；获得令牌，除成为内门弟子之外，可持令牌去藏丹阁换取1枚3品灵丹。若是可以拿到丹炉，那么你将是我云天宗极少的掌门弟子之一。快找呀！掌门弟子，万人敬仰啊！丹药任取啊！不必浪费时间。普通内门弟子身份够用。水属性，你可愿拜我为师？那这见面礼，为师就收下了。哎，我也拿到了，我也有啊。你也有啊？看我的！龙子鼎。有要出现了！是丹炉！为什么？还是未成啊！云天宗开派8000多年，一共也只出现过6个获得了丹炉的前辈。人生有时是需要一点运气，但不能全靠运气。本次云天宗收徒礼结束，落选者送出云天宗，获得物品者随我上山。是。好霸道的丹鼎。通体玉石打造的建筑，炼丹大宗果然财大气粗啊！好充沛的灵气，这云天宗果真是个修行的绝佳之地。
9代弟子周林拜见掌门。此次我云天宗收徒之礼，共有6人入选，其中获得御检者3人，丹药者2人，令牌者1人。获得御检之人，稍后你去安排他们进行第2关的测试，若是合格，即可成为内门弟子。是。获得丹药之人，由9代弟子收徒。孙贤侄，你先来选徒吧。谢掌门。掌门，弟子想收此人为徒。此人获得的丹药是水属性，正好符合弟子目前炼丹需要。哦，孙贤侄，你可愿意让出此人呢？周林是李师妹唯一的徒弟，我自然愿意成人之美。多谢。那你选谁呀？弟子拜见师父。你未获得内门弟子资格，还不能选师父。这丫头倒是机灵。你虽只获得御检，但勇气可嘉。我便破例收你为记名弟子吧。至于内门弟子，就他了。掌门，你看可好？这不合规矩。哎，无碍无碍。孙贤侄既是开口了，那便这样吧。你下去吧。是。我云天宗分为内外2宗，内宗炼丹，外宗御敌。你既已为内宗弟子，日后修行重点便是炼丹。哦，奢侈啊！一个9代弟子的药园子里就有这么多珍贵草药。王林，你是我第1个徒弟，从此之后，你便住在这丹房之内。为师要闭关数月，以消化那颗水灵丹。这御简内是为师这几10年来的炼丹心得与一些丹方，你先自行摸索，待为师出关后，再详细指导你。这院子内的草药，你可以随意使用，但切记不要断根。这个丹炉，就全当做为师给你的见面礼吧。多谢师父。在我闭关期间，你若对那御简内容有不明白之处，就去找你师祖，他老人家性子温和，定会详细的告诉你有关炼丹上的各种注意之处。罢了，我还是现在去一趟，提前打个招呼。你年纪还小，为师闭关时你要照顾好自己，切记不可偷懒。这小丹炉的品质，竟与我在修魔海欢的百兽灵乳不相上下。哇，你这便宜师傅人还怪好的嘞。师傅，师傅，我有徒弟了。谁叫天命像座静止的墙，堵住我的生生希望。你血肉见证过往，你竟催我破浪，不停歇的
涅槃终生不再复藏。险途有虚妄，执着迷惘，你我被他所天道无常。莫道俯首是不自量，不恋与落网，又有何妨？这心之去睁开眼，像尘俗梦醒，穿越末路狂澜的此生一句，在多少透不出光的暗夜，我依然看见，只一念终将亲手颠覆结局。我去睁开眼，心途还太虚，弹指一挥，只留初心的不屈。离生死不为魂灭而追恋，从天难。